你也看见了，但是你没说话。Thank you， 我谢谢你，别来找我，求求了，求放过。人怕出名，猪怕壮，求放过，别来网暴我啊！你姐姐和我妹妹也没化妆啊，但他们不直播呀。那我直播的时候化妆了呀，所以说我线下不化妆就有区别呀。这个是纯香纯辣的宝宝，线下找东西会有点尴尬吧？我尴尬的要死，我真的，我现在出门我都戴口罩。现在好歹我也是个大网红了，人家看到我都忍不住要牵手拥抱跟我亲嘴，我都有点受宠若惊。我都现在出门我都不敢跟人对视啊。嘿嘿嘿。优米，别抓，嘘，好狗狗不抓啊！就是，嘿，那个小狗在这抓东西。优米在疯狂的，还说我只带吃的。空气炸锅是不是没找？哎呀，我有空气炸锅，我找，我明天再不找我就是汪汪！你快点给我点头，等我头像找我聊天，让我找空气炸锅，我又忘了。我下播之后我就吃完锅洗碗拖地，我又搞忘了。我明天再不找我我明天一定找，记得啊，明天一定找。点我头像找我聊个天呗。不尴尬，我开美颜，我儿子说那个人是谁？你爸爸好吃，你爸爸买那个抹茶，买抹茶和可可味道啊，是不是商家？球球，你再弄我就把你关到小黑屋去啊！你过来，好狗狗，来呀，来吃。哎，好狗狗，哎，你不要吵搞得响啊，给你吃，来，过来。哎，慕容姑说到谁聊得好就少，少起多有为，多起少有为，棒，少吃多有味，多吃少有味，知道吗？吃了好久，刚开播。你都是私密账号的，你能不能出去看一下，申请同意一下啊？丢丢，行不行啊？电饭煲呀，有的，我去给你找啊。找着我跟你说哈，都是私密账号要干什么呀？你们啊？我吃的鱼在几号链接？有没有老婆？水星老婆在不在？点我头像让我下播找那个空气炸锅和电饭煲啊！每天这么工作不累吗？习惯了，已经播了1年多了。16号链接是什么？红菜鹿茸菇，这个鹿茸菇空口吃当零食都可以啊。别人直播间卖的是2包大的100克，14块9。在我直播间我给你再加2包小的，一共是4包，2包大的2包小的，14块9。打那么多耳钉咋的啦？怎么了？你上来就问我打那么多耳钉，我说我喜欢个人爱好，然后你又问我1个月赚多少米子，我回答你了，然后你又问的问题都比较那个啥，咋的啦？你是男的吗？啊，你是不是男的？公主们帮我看一下他是不是男的，感觉说话言语中怪怪的，透露着爹味，你知道吧？爹味喜欢教训人的感觉，爹味。帮我看一下是男的还是女的呀？女生还是男生的？